本人自用上百款的美妆蛋和粉扑。今天这期不仅教会大家如何选对粉扑，也把我的压箱底好货分享给你们。那首先就是要看我们三小手指的这个位置。下面给大家听听声音，声音后审才能把粉底砸进皮肤里，这种远啪啪的就容易浮粉。像那种丝带过窄的只能塞两根手指，那我们上妆就会有一种使不上劲儿的感觉。丝带的位置太上太下了呢，也会影响我们力度的均匀。所以选粉扑你最基本的你得看它这个袋儿它结不结实，你别用一段时间那个袋儿全掉了。其次呢，你得看它的气孔，如果过大的话，上出来的妆效会相对来说不那么细腻，比较容易暴露出我们的一些毛孔问题。气孔小密实一点的上妆也会更服帖更密实。出妆教的时候总有小姐妹问我的粉扑到底是干用还是湿用，其实这个问题它得看粉扑。这种棉花糖形态的粉扑它就是干用的，没有必要湿用。那像这种干的时候硬硬邦邦的，像气垫里头配的粉扑，我喜欢湿用，因为上出来的妆效会更服帖自然。那喜欢这种棉花糖材质的粉扑的姐妹你一定要注意了，你要去看它表面的这个皮面的厚度。早几年做的那个棉花糖粉扑面都很薄，那种很容易吃粉，但是今年普遍其实这种棉花糖粉扑面儿都挺厚的，不太容易吃粉。其实它要比这种正常的泡水的粉扑要更不吃粉。综合上述呢，给大家推荐几款我日常用的最多的几款粉扑。那第一款当然不用说啦，最近很爱用的毛吉吉的棉花糖呢，肤感就更好。这个五支装的呢，它能满足到我日常不同妆效的需求。每次上出来这个底妆啊，也是被你们追着问粉底液的，其实人家也是有点功劳的。然后就是木桃的这100分粉扑，在我无数无数的妆教里都出现过，我真的很爱它的肤感，一个大面包拍在脸上的很舒服的感觉。最近啊，我觉得它也是挺惨的，就是这么好用还要被人家黑吃粉。现场剪一个已经用了很久的，你们自己看看，这哪里吃粉？正常这个厚度它都不吃粉，所以被黑成这样也真的是实惨。再一个就是这款我也很爱用，因为它真的太软了，就是它的肤感真的是在我所有的粉扑当中数一数二好的。我看网上很多人吐槽它的点是说它的袋子，但这个对我来说真的就还好，是我能接受的，就不是那种非常硌手的。最后一个是 FILL 的，它是做到了棉花糖粉扑的质感，就做到了像普通粉扑的这个大小，它就特别适合搭配我所有的气垫。或者说我这个气垫粉扑用脏了，或者是有一些气垫粉扑它自带的不太好用，我直接全部把它换成这个气垫。看看这个上妆效果也是有目共睹啊，而且你看它后面的这个袋子，你别看人家小小的，人家也是可以放三根手指的，拍出来的声也是铿锵有力的。看完这条你会选粉扑了吗？赶紧分享给你那个冤种绝妹，绝妹，绝妹。还有更多想看想了解的记得@我。